连麦带您看明星，周星驰。戏外得体的穿着令他始终能融入环境，矛盾的是众星捧月，外圈越群星闪耀，处于核心的他越给人气压骤冷的反差，或许是因为那一头垂顺的薄杂灰发吧。周星驰面中古典低浮，腮骨不显，平坦的轮廓线以及模糊唇鼻赋予他演绎底层小人物的亲和，微情笑意的嘴角是细碎领受零零总总生活后的达观，暗暗淡淡紫，融融眼眼黄。他戏里的幽默更倾向于艺术家的创作，所有夸张荒诞的人生景，甚至星爷自己的情态，最终都止于他洞见人生百态，逐渐庄严肃穆的眉眼。首尾一般粗，没有起伏的一字眉，哪怕是在星爷故作猥琐演绎扭捏小丑时，都似淡淡慈光一般安定守护着这张面容。内外下垂的眼型在一字眉之下沉静表达着顺服，深邃眼凹，狭窄眉眼距，清浅的双眼皮褶，尖细但不受卧蚕挤压的眼角，全是细节，隐隐散发着清醒睿智，眼神是一介凡人之清明灵台，试图普度众生的光。星爷年轻时谈不上清秀，面色却是单纯而执着，末了也说不上沧桑，却是荒凉中暗含着悲悯。